大家好，我是清风乍起，就等你了。今天介绍一部关于美食的电影《南极料理人》。南极平安科考基地建在海拔3800米的山峰上，位于南极内陆，不靠海边。又因为这里太冷，所以这里没有企鹅，也没有海豹，连细菌都没有。年平均温度零下54度，是名副其实的极寒地带，气压只有地表的2/5，做什么都感到呼吸困难。基地一共有8个人，全部都是男性。平时的娱乐活动就是打打麻将、看看电视。西村是基地的厨师，每天给8个人变着花样做料理，力求好看好吃，还得有营养。看着大家狼吞虎咽，他感觉心满意足。虽然大家饮食习惯各异，但吃起来都很不客气，因为吃饭在这里不仅仅是果腹，而是一种精神寄托。这8个人分别是研究生、挑食的气象专家、爱吃拉面的气象专家、吃货通讯员、铁人医生、汽车工程师、严肃的冰雪专家。每天早晨他们都排队洗漱上厕所，大便池插红旗，小便池插白旗，一个人拉屎，一群人围观。然后他们就开始做早操，对着录像里的美女笨拙的伸胳膊蹬腿，酷似群魔乱舞。然后就是早餐时间，精美的料理摆了一桌子。用餐前，众人开始汇报一天的工作安排，比如过滤器坏了要维修，服务器要安装好，气象专家要安装悬浮尘粒观测装置，汽车工程师要对发动机进行怠速升级，医生要给大家验血。挑食气象学家说，最近有人铺张用水，号召大家节约用水。另外，今天是立春前一天，要进行撒豆驱邪仪式。然后众人开始吃早饭，白板上显示距离回国还有414天。吃罢饭，众人穿好厚厚的保暖服，冲进风雪中开展工作。外面寒风呼啸，冰寒刺骨。而西村开始整理堆成山的食物，基本都是冷冻的、烘干的或者罐装的食材。一人1年要吃掉1吨的食物，这么多食物都是之前用轮船运来的。之前西村还想种些蔬菜，却发现只有豆芽能活。大家各忙各的，西村开始准备午餐。中午他做了美味的饭团，铁人医生就骑自行车拉着西村去通知开饭。西村用喇叭播报，中午有美味饭团和热乎乎的猪肉汤，是用鳕鱼和桂鱼子做的，请大家到食堂享受美食。然后一群人就争先恐后的往回跑，一溜跟头摔回食堂。大家狼吞虎咽的样子，就像好几天没吃饭一样。而汽车工程师因心情郁闷没来吃饭，西村把饭团给他带过去，哪知没多远的路，饭团已经硬邦邦的，倒都倒不出来。汽车工程师认为自己被分到这里就是被贬值了，他郁闷的放了个屁。西村急忙打开车门，宁可被冻死也不想被熏死。因为饮用水快没了，大家开始造水，造水也挺麻烦，要先将积雪铲回去，然后融化过滤。吃货通讯员对西村说，他刚跟1000公里外的另一个基地的人通电话，得知运来的食材中还有大龙虾，让西村给大家炸龙虾吃。西村说龙虾要做刺身才好吃，但大家都说要吃炸龙虾，西村只好将龙虾炸了。这么大的龙虾炸着吃，感觉是在暴殄天物。众人面对耸立的龙虾头，感觉很震撼。他们大口吃着龙虾大餐，感觉怪怪的。女儿总会给西村传真他画的画，躺在狭窄的宿舍里。西村很想念女儿，他本是轮船上的厨师，本来公司要派厨师长来南极做饭的，结果出发前一天，厨师长出了车祸，西村被临时派到南极。他舍不得老婆孩子，但老婆和女儿在地球仪上找到南极后，边看边哈哈大笑。西村说那里没企鹅，没海豹，什么都没有。母女俩更是哈哈大笑。西村说我要去1年呢，肯定很寂寞。女儿说就1年而已，没什么的。我了个去，这是你亲闺女吗？女儿正好掉了一颗乳牙，西村就把女儿的牙装在小布袋里贴身带着。老婆在传真上写着，自从你走后，我们每一天都过得很开心，你不用担心。 Oh my god， 你这老婆是亲的吗？晚上研究生扮鬼过节，挨个敲门吓唬大家，被大家起哄赶到外面的冰天雪地里，冻得他肝胆俱裂。晚上研究生又给自己喜欢的女同学打电话，因为是国际超长途，要先让接线员转接，而且1分钟要740日元，约50块人民币。但他根本不知说啥好，有一搭没一搭的聊着琐事。而铁人医生会铲一块冰来冰酒喝，边喝边和西村下棋，说自己要在这里锻炼1年，回国就去参加铁人3项赛。下完棋，西村看到拉面男和吃货男正在偷吃拉面，两人还埋怨气压低，拉面煮不熟。而医生则穿着单衣骑自行车出去锻炼，果然是铁人。之后研究生的手冻坏了，不能
帮严肃冰雪专家干活，西村只好去帮他，在雪地上打孔，然后从海拔2500米的地方拽出一根大冰柱，说这是由30万年前的积雪凝固而成的，记录着当时的气候信息。说这一根冰柱价值1000万日元，合人民币70万元，吓得西村赶紧轻拿轻放。3个月后到了严肃专家的生日，但他自己早就忘了。西村问他今天想吃什么，他说挺想吃肉的。于是西村就把一大块肉翻出来准备烤肉，但厨房的火力不够大，于是他们就将色拉油涂抹在肉上，然后点燃。铁人医生举着一大坨燃烧的烤肉追逐西村，汽车工程师也跟着奔跑，三人在冰天雪地里像孩子一样追逐玩耍。当鲜美多汁的烤肉切开后，严肃专家很感动也很惊讶，说这可是南极呀，你怎么把这么大块烤肉弄熟的？众人大快朵颐，吃得不亦乐乎。西村感觉很满意。饭后大家表演节目，为严肃专家祝贺生日。在这冰寒刺骨的极寒地带，屋内却欢乐无限。他们还会将果汁倒在雪地上画出球场，然后打棒球，还会在零下70度时光膀子拍照留念。在这里一年有半年是极夜，半年里基本都会被黑暗笼罩。每到这时，各个基地都会庆祝冬至，大家西装革履，正襟危坐。西村给大家做西餐，有法国顶级鹅肝，还有油焖鲈鱼配香醋沙司，还有其他各种高档食材做成的美食，这食材也太丰富了。有时西村也会做中餐，烹饪各种菜肴，菜上桌后瞬间就被抢光。中华料理果然受欢迎。距离回国还有235天时，大家开始吃帝王蟹，而拉面已经被吃光了。挑食男说可以用面粉和鸡蛋做拉面，西村说没有碱水做不了。拉面男跑去西村的宿舍，流着泪说没有拉面自己不会活多久的。而汽车工程师因病不能工作了，挑食气象专家气愤地说自己为这次越冬观测准备了3年，没有汽车工程师就无法工作。他气急败坏跑去砸门，但没人开门。接着他听到洗澡间有动静，打开门就见汽车工程师正在奢侈的洗澡，原来浪费用水的就是他，而且他根本没生病。挑食气象专家气得追打汽车工程师，最后竟跑到了工作地点，吓得严肃男和拉面男忙护住昂贵的冰柱。结果拉扯中，西村的布兜被扯掉，女儿的乳牙掉进了冰窟窿里。西村伤心气愤，躺在宿舍里不做饭了。但当他去厨房时，竟然看到一群人在做饭，众人才知道西村每天一个人做8个人的饭是何等辛苦。吃着油乎乎的难吃的炸鸡块，西村竟然感动得哭了，搞得众人都不知所措。而研究生的女同学忽然说她已经有喜欢的人了，让研究生不要再打电话了。研究生五内俱焚，跑到外面跪在雪地上大喊不想活了，眼泪流下来，瞬间结成冰。而他们也会接受日本科教节目的连线采访，当小朋友问有没有企鹅和海豹时，他们摇头说没有。小朋友失望地说连企鹅都没有，还敢说是南极。而古灵精怪的女儿也跑去问问题，问他一个人做8个人的饭是不是很累，问他会不会想家。西村看不到女儿的画面，他说其实这里每个人都很辛苦的。母女俩狡黠地笑着。女儿说自从爸爸出差后，妈妈就一直没什么心情。西村说那你就给妈妈做点好吃的，因为吃了好吃的就有精神了。某天严肃冰雪专家说把发酵粉放在水里搅拌，然后放盐就能生成碱水一样的东西。西村忙跑去如法炮制，果然弄出了筋道的面团。他和面、揉面、擀面、切面、煮面，最后放上叉烧。拉面男喝了口汤，大口吃着拉面，感觉无比幸福，仿佛重获新生。大家稀溜稀溜的大口吃着筋道的拉面，极其享受。研究生和挑食男跑来说外面有极其漂亮的极光，大家谁都没心思去看。拉面男说啥极光，我可没工夫看。于是那2人也坐下来开始吃拉面。极光跟拉面比根本就不在一个档次。吃了拉面有了勇气，失恋的研究生男又去打电话，但这次他直接跟接线员表白了，说想跟声音甜美的接线员小姐结婚，说自己很爱她。你这是不想让电话费白花了吗？终于他们热热闹闹的吃了最后一顿早餐后，收拾东西回国了，到处都打扫得干干净净。往常热闹的基地此时变得安静无比。西村收拾好刀具，凝望着工作了1年多的厨房，竟感觉有些不舍。严肃专家的妻子靠在他身上幸福地哭着，女儿在一旁等着爸爸抱抱自己。而研究生终于跟漂亮的接线员第一次见面，2人都很羞涩。而西村朝着妻子和女儿还有儿子奔去。而铁人医生第一次参加比赛就以绝对优势夺得第1。没看过企鹅的西村还跑去动物园看企鹅，服了又，你可别说你去过南极呀。而他们8个人还相约到海滩打沙滩排球，继续着他们的友谊。全剧中没有一顿美食解决不了的问题，如果有那就再吃一顿。
爱生活的人都爱美食，爱美食的人灵魂才充实。想让一个人爱上你，就给他亲手做好吃的。没有一顿爱心大餐结不成的缘，也没有一顿黑暗料理分不了的手。我和你吃过饭，咱们就是朋友；我吃过你做的饭，咱们就是兄弟。这个世界能一起吃顿饭的人不多，10年修得同船渡，100年修得同吃同住，1000年修得一夜暴富。所以缘分不容易，请善待身边每一个吃货。总有人问我为啥总去做饭，因为没有美食的灵魂一点不劲道，不会做饭的人生根本不完整。我大概是5行缺吃，只要吃饱了，你让我干啥都行；吃不饱，我连钱都懒得捡。好了，我要去做饭了，咕嘟白，下次见，有猴